然后打开了地牢的门，杀了野人，什么地牢的门呢？有人受伤了是不是？好，来来来来，给你们，给你们，给你们，地牢的门，谁家算谁的？有人受伤哎、欸，我是踢到门的啦。好好好好，你们猜拳嘛，现在用我的贴图猜拳，去我的 LINE。我掉水滴，我水滴没有。要算谁啊？有人受伤、欸。你刚故事是怎样？故事你再讲一下。他就是冒险者，看到仙女之后，想说要救了仙女，拿手上的宝剑杀了野人，然后打开了门，所以照理说应该是小雨仙。那、哦、是，对啊，是小雨仙啊。就是、可是我们、啊、他没有讲到有人受伤，好吗？他都杀了，杀人了哎、欸，他还不受伤？哦，那应该是重伤了，不是受伤，不好意思。他就受伤了没？好好好好好。对，所以他杀野人是不是？然后在他家的地牢下面，嗯，然后他就在他家，然后他觉得很难过，因为他觉得这也不是他原本的家，他就在寻找他的父母到底在哪里。啊，仙女嘞？仙女，他就带着一起走吗？还是？哦，仙女还在旁边，是不是？这个老人受到诅咒的老人跟主角来到这个地牢，遇到这个仙女，对，然后遇到那个老人死掉了，引气啊，引气老人吗？好好好。是主角跟仙女，你可对，主角跟仙女对。然后他就很伤心的在寻找他的父母，然后他就问旁边那个仙女说：“哎，仙女，就是这里原本应该是我的家，为什么你会在这里？我家还有一个地牢。”然后仙女就没有，这是老人的家啦。哦，老人的家吗？哦，老人的家。然后说他找不到老人的父母，然后那个仙女啊就找老人，我说找老人，找老人，找老人呐，给人家一点交代。哦，所以要带他一起下去死吗、欸欸？老人的父母应该早就过世了，他都是老人了、欸，对吧？他都是野人了，对不对？都有仙女存在了。我觉得你还是把父母收起来。你把父母也杀了算了啦。哦、他觉得很伤心，然后仙女就不讲话。然后仙女呢就默默不讲话，然后仙女的父母给他了一个书本，仙女就递给他一个书本。所以仙女获救了没啊？仙女不是跟在他旁边吗？嗯，我刚刚只是打开门而已啊。哦，对，打开门看到他啊，仙女从那个缝缝有没有牢笼缝缝递了一本书给他。好了，你就把他关回去哦。哦，不关我的事，不关我的事。哇塞，拜托。喵哈，总是要救一下仙女吧？对啊，救仙女一下嘛。等一下，我整理一下，我们的故事是有一个人跑出去战斗，拿到了一个宝物，然后把身上烤干，结果他战斗的那个人，其实是一个突然变成一个老人，他受到诅咒，嗯，而且他全身康复，然后他从宝物中拿了一把剑，然后跑去了老人家，开了地牢，看到仙女，嗯、然后受伤了，然后他很难过，然后现在他得到了一本书，是不是？对。对。他从苏州可以来来发现这是一本会预言的书预言的书嘿，因为他其实很久以前他就失散了他的兄弟姐妹，所以他从书中得知他必须要穿过前面的沼泽你好多沼泽哦这个东西叫什么这个东西叫什么这个统称叫什么啊什么东西就是他在书中看的这一坨讲的这密密麻麻这一坨东西叫什么？预言啊！哦，预言哈！你想讲什么？没事，没事，没事，没事。所以他就照着那个书上说，穿过了沼泽，踏上了旅途。然后他在，然后接着走到了一条小路上，看到了一个村庄，然后他见到他的兄弟姐妹妹，灭就实现了。预言就这样实现了，我靠！哇，很贵，这个书接到预言，哇！你要好好会。干嘛打断我？我仙女想说可以变成巫女、欸，最后补一句说他会在森林遇到兄弟姐妹，我可以断他、欸，可恶！你知道他没有在等你说那些是他的计划，我就可以断了。我那个预言是为了我这张结局卡啊！哎呦，我好难，而且我还很怕。该不会有人有预言吧？应该是有啦，我记得是有。小雨为什么不救他、啊？你说？嗯。而且你知道刚刚那个杰克直接说有一个人踏上旅途，我就想我要断他吗？因为他真的没输过哎、欸，你真的好会、喔。他一打六了，要不要？
一打六，一打六，然后我们有多比较多张这样。为什么仙女不救他？对呀、啊，你问下一个啊，不救他。我先问你呀、啊，你打断我的哎、欸。我怎么知道你有救？来，先抽结局啊、哦。嗯。哎、欸，我要跟喵哈换的吗？好像啊，有什么鬼啊？嗯，哇塞，我都是中断卡哎、欸，我都没有中断卡，太爽了吧！五张中断卡，谢谢。最后再见。好，谢谢。阿基有玩过吗？啊，团团没玩过吗？对不对？我没有。团团先了、欸、对，团团好像很少。来，从前从前，在一个月黑风高的夜晚，附近有什么？我还在想这样，在一个月黑风高的夜晚嘛，对不对？在一个很隐秘、很隐秘的地方，住着一对兄弟姐妹。这个兄弟姐妹呢，是孤儿吗？很可怜，没有钱，是孤儿吗？然后也没地方住，是孤儿吗？所以呢，要靠着卖艺的生活，是孤儿吗？靠自己的伙食，听不到，对我听不懂。那个他都只能靠卖艺的生活来去乞讨他的伙食费。嗯，有一天呢，一个长得非常丑陋的守卫出现了，是孤儿谁的守卫？非常丑陋的这个守卫，这个守卫是什么？谁派他来的？不重要。等下，蓝色的手说是谁啊？好，对不起，好。Oh. 对他派一个非常丑陋的守卫来，哎、欸，不是派一个非常，是这两个非常丑陋的守卫出现了，然后看到这个兄弟姐妹在这。嗯，那这个兄他就问兄弟妹说：“哎、欸，你们怎么在这边？”发现吗？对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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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呦！哎、欸，我还蛮期待杰克接的。好，杰克接。杰克来啦！我拉一个，拉一个！啊，快接到结局了。他在聊聊。杰克他是守，不、嗯，对不起，你先。一个丑陋守卫。有一个夜黑风高的夜晚，有一对兄弟姐妹被一个丑陋的守卫发现了。然后这个兄弟姐妹平常都是靠卖艺乞讨生活费，是不是孤儿还不知道？有没有兄弟姐妹还不知道？他就是，所以他是有，他到底是有父母有家庭还是有没有？这个我刚刚都讲不重要，很重要，很重要。我手上的卡很重要，虽然都是中断卡，很重要。我可以让他有爸爸妈妈哦，你别逼我。好，那我们继续哦。好，对不起，继续。遇到这个丑陋的守卫、嗯，他们两个兄弟姐妹吓得逃跑。然后，因为他们原本是住在一个村庄里面，哈，哎，嗯，村庄里面的什么？所以你的逃跑跟村庄有这卡吗？没有，没有。里面我记得有，但是没抽到，有他没抽到。对，而且我在犹豫，我要不要断他？哈哈哈哈哈！有点期待杰克讲下去。他们要另辟一个地方，然后继续他们的生活，他们就开始拿起他的斧头。哈，拿起他的斧头另辟生活。你说兄弟姐妹吗？哇塞，他们有没有？哇塞，他们不是卖艺的，变有斧头了、啊。好不好是红色斧头啊，去砍木头，所以是砍树嘛，对不对？哎呀，杰克被杰克逃过一劫啦，被杰克逃过一劫。抽一张，抽一张，抽一张。你讲了一堆，你没有，不用讲那种东西。对啊，你应该要针对着一个。去小心的去那个、欸。哎，你为什么把结局拿出来？哦，他抽错了，他抽错了，他抽错了，对对对。结局那个。然后就他就拿起斧头嘛，然后说是要怎样？本来就砍树，好。啊、哦，他们是哎呀，他们是跑到村庄砍树，是不是？哇，为什么啊？就是你知道杰克他接的情况是那个守卫发现他被那个守卫吓跑，然后他们逃到村庄去砍树哦。这是愚笨的行为啊！这个是吓到该有的行为。我吓到跑到村庄去砍树了、啊，你是吓坏了，吓死了。然后因为其实，在村庄里面，那个是一个废弃的村庄。嗯，废弃吗？哇塞！真的有，我在想废弃会有，真的有，好猛啊！
而且这其实你不一定要讲到废弃可以中断。对啊，那不小心就是啊。没有，我全都是中断卡啦。哇塞。对。哎、欸，可是是地点哎、欸。啊，可是你说废墟啊。我说废弃的村庄就是废墟啊、哦，而且它是中断卡，它也可以中断。也是的，它说是一个废墟也可以的。嗯。来，我想一下哈。那这对、嗯、啊，那个丑陋的守卫呢？丑陋守卫就这样不见了，你知道他只是跑。没有，我要回来带他，又跑回来把这对兄妹带走，发现这对兄妹不是孤儿。然后这个丑陋的守卫呢，看见，不是丑卫丑卫，看见孤儿身上有一把钥匙。哈，那钥匙上面他记得说。跟皇后，哎、欸，皇后身上戴的钥匙很像。皇后怎样？我还没讲完，好好给你，给你，给你，来来来，继续，继续，继续。皇后的钥匙吗？来来来来，皇后的钥匙。现在接的情况是那个找回去找守卫，然后守卫发现他身上有钥匙，皇后的钥匙，然后他是一对孤儿。对。然后他们现在地点在废墟。对，然后现在飞机，然后有皇后，对不对？然后突然出现皇后，来来来来来来来，完全不想打断了。然后他们就打算回去到皇后的家，嗯，对，回去对不对？皇后的家，回去对不对？回去对不对？归来，哎、欸，这是回来的意思吧？不能说是回去吧？那是中断卡，中断啊，中断你就只能怨了啊。他们其实那个孤儿就是那个、欸、皇后的那个那个哎亲、欸、戚，就是儿子嘛啊，女儿儿女。所以皇后是他妈妈吗？嗯，就是归回被带回去了、啊，归回去了、啊。嗯嗯嗯。所以哎、欸，他就把他的这两个，他是几个人啊？兄妹啊，兄妹啊，兄妹还有一个，他没有讲，还有一个那个丑陋的守卫，丑陋的守卫。然后皇后跑去哪，然后身上还有一把钥匙哦。这对兄妹呢，然后跟这个丑陋的守卫呢，跟着这个皇后回到了、这沼泽的家。啊？他们回到了沼泽的家啊，然后就把里面的王子叫了出来。好，青蛙王子，一匹骏马哈，好，然后呢，他们就这个皇后就决定把这个王子，应该是把这两个兄妹的妹妹拆开来，把那个妹妹，你刚刚说分拆开了，啊，先讲完，先讲完，就是他把这个妹妹拆开来啊，送给这个王子要许配给他，好好，然后换你了。好难哦！然后兄弟，那走进哪里啊？沼泽的家，沼泽的家哦。对，沼泽的家，遇到一个白马王子。这个沼泽其实就是他们的王国所在地。然后，为什么那个皇后要许配他们呢、啊？他是他的谁呀、啊？对呀、啊，我刚刚本要讲的是他妈妈。哦，他说他不是他妈妈吗？我原本要讲，他、被中断了。所以他现在不是是？对，现在妹妹沒，现在是平行时空，超级平行时空哎、欸！但是这个王子，等下我想一下哦，分你把然后把它拆开来分离，没，所以这对兄妹没有想到这个皇后如此的邪恶。本来以为这个皇后是要。他要帮忙找他的父母。哎呦，被走了，被走了。父母是不是？对对对对对。父母是不是？嘿，快接了，我很期待哦。不是啊，我很接了。来，继续，继续，继续。我看一下我的结局卡到底是什么。我们现在有什么？现在有皇后，还有守卫。还有兄弟姐妹，对，有一个王 子跟马。我觉得我们下一个要不要画个关系图啊？他身上还有个钥匙，超混乱的。他身上有一把钥匙，把那钥匙都没讲在干嘛，你知道吗？然后我要抽一张牌，是抽这个吗？对啊，对，中间那个抽一张的。看顺时还是逆时？逆时换杰克，还是看谁桌上最少谁用？到哪里？到哪里了？
我跟你讲哦，这个故事呢是有有点曲折。等一下，他一开始在哪里啊？一开始这群人吗？月黑风光的夜晚，有一个兄弟姐妹靠卖艺，然后遇到丑陋守卫被吓跑，跑去隔壁的村落砍树。砍树，然后砍树砍一砍呢，就发现了什么皇后，是不是？不是，他们来到了废墟，然后他们是一对孤儿，对。然后那个守卫发现他身上有钥匙，跟皇后的一模一样。对，然后呢，他们就什么跟皇后一起回去了沼泽的家，然后呢，皇后呢就打算把王子叫出来，然后把那兄妹给分开，给分开分尸，对。然后把妹妹嫁给王子。对，然后他们就意识到这个皇后很邪恶，这样。对，邪恶，邪恶的皇后。他们想要找到他们的父母。不，她原本是美丽的皇后。不。好，杰克可以继续。杰克加油！加油！其实那一个王子是个。